这个季节很多人咳嗽、咽喉不适，在我们潮汕喜欢煲一点橄榄汤来喝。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个橄榄梨汤。准备食材：瘦肉、梨、川贝，还有橄榄。煲汤的瘦肉最好选择这种筋多的，或是卡吉内九子肉。先来把瘦肉焯一下水，冷水下锅，再把梨的头尾切掉，中间的心也把它挖掉。洗干净的橄榄切开，这是香种橄榄，比较适合煲汤，有6到8颗就可以了。再把焯好水的猪肉倒出来洗干净。把处理好的猪肉放到砂锅里面，再放入食材，加入适量的水，盖上盖子，煮开后转小火煲半个小时。在我们潮汕，除了煲汤的橄榄，还有这款青皮橄榄，这款比较适合生吃，汁多渣少，口感脆。好，我们来讲，橄榄汤煲了半个小时，来加点盐调味就可以了。橄榄雪梨瘦肉汤，橄榄橙叶梨客汤。川贝极少，这碗汤清甜爽口，特别适合这个季节喝。香。